乔报记者疫情10月26日洛杉矶报道，总统唐纳德特朗普 Donald Trump 今天指责推特 Twitter 减少了关注他的用户数量，并暗示推特正在阻碍其账户的增长速度。据 Political 报道，特朗普在推特上写道，推特将很多用户从我的账户中删除，更重要的是他们似乎做了一些让关注我账号变得更难的事情，他们弄杀了增长。制作的路人皆知，几个星期前他还是一艘火箭飞船的速度，现在他是飞艇的速度，这不就是偏见吗？特朗普没有提供证据支持他的说法，白宫也没有立即回应置评请求。特朗普指责推特减少了关注他的用户数量，并暗示推特正在阻碍其账户的增长速度。美联社，特朗普推特截图。对于被称为推特治国的总统来说，推特是一个特朗普对外发表意见的重要渠道。他不仅利用这个平台直接与他的保守派选民群体对话，还利用这个平台宣布重大政策举措，并试图塑造媒体新闻报道。尽管特朗普喜欢这些媒体产物，但他指责推特和其他社交媒体对他有偏见。他的抱怨呼应了特朗普2020年竞选管理人员布拉德·帕格尔 Brad Pascal 和众议院多数党领袖凯文·麦卡锡 Kevin McCarthy 的说法。继推特影子效应使得人们更难找到和关注那些保守派领导人，推特在一份中表示，我们关注的是该服务的健康状况，其中包括删除虚假账户以防止恶意行为。许多知名账户的关注者数量都有所下降，但结果却让人们更加相信他们拥有的追随者是真实的，是有参与其中的人。周四，推特报告称，其月度活跃用户数量较上一季度减少了900万。目前尚不清楚这些数字是否对特朗普表示用户减少的言论有所帮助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